再厉害的咳嗽，请记好一个经典的方子，能横扫寒咳、热咳和燥咳。很多人咳嗽反复，吃再多止咳药也没用，关键是没选对方法。中医认为，咳嗽大多是肺气上逆导致的，但主要分3种情况，对症调理才有效。第一种是外邪引起的咳嗽，比如受凉、受热后，肺气被堵住就会咳，通常有痰声、喉咙痒，还伴有鼻塞、头疼、嗓子不舒服。风寒咳嗽用通宣理肺丸，风热咳嗽用银翘解毒片。第二种是肺气虚导致的咳嗽，体质弱，抵抗力差，不感冒也经常咳，早晚更明显，一吹风一劳累就加重，还伴有咳嗽无力、浑身乏力、爱出汗。单纯肺气虚用补中益气丸，要是还吃饭差、大便稀，说明脾胃也虚，就用香砂六君丸调理。第三种多由情绪引发，现在人压力大，爱生气，常熬夜，一激动就咳得厉害，还伴有口苦、胸口胀，这是肝火犯肺，用丹栀逍遥丸疏肝清火，再搭配羚羊清肺丸清泻肝火，肺气顺了，咳嗽自然就好了。